滚！直接摔下去。滚！啪！弹出去，一下子弹出去。你来嘛，你来一次嘛。因为你的怕，其他人更怕。来，不怕的。一，好，再来一次。啊，灰色可以。是吗？ 我们每次最期待的就只有比赛那天，我们才能去建在草坪去踢踢。就我们出去打比赛，小组赛踢了四场，侥幸赢了一场，因为他们也没有足球场，就唯一两所没有足球场的就我们跟他们，刚好我们就把他们踢，但其他的地方我都踢不赢，突然发现那个足球场地的重要性。 就是我们区域没建草坪，我们还没适应的去。不过建足球场慢慢，然后21:1，刚好也是因缘巧合的一个机会。支付宝的工作人员跟我说，他们有这样的一个计划，他们要帮助一些这些打伤的孩子实现他们的足球梦想。也有很多人喜欢足球，而且缺乏场地的这种，可以来捐足球场。从那次开始，真的认识到追风计划。 也看到了希望，你们看到人家踢足球了，对不对？那个场地羡不羡慕？羡慕。对，那我们马上要拥有了自己的一块足球场，这块足球场是目前全国唯一一个，也是第一个以女足为主题的球场。下一代的中国女足将会是我们，将会是我们这几个人中的基础。<笑><笑> 足球是不是？是的，你们脚下留情啊！我也有你们的照片。哪里？那你在这个上面啊？这个主题球场的落成，承载了中国女足的精髓，更承载着乡村女孩子的足球梦想。我真的就只想踢着足球，只要你走得动、踢得动，一直都可以踢。我想走出大山，不想在这个山区里面，我想去更大的足球场去踢比赛。